今天，云南省富源西风电项目135台风电机组全部并网发电，标志着国内装机规模最大高原风电基地全容量投产。富源西风电项目在海拔2000米以上的高原地区，风力资源丰富，总装机规模800兆瓦，年上网电量20.6亿千瓦时。